世界那么大，我想去看看。大家好，我是爱生活爱旅游的小颖，我现在在湖北武汉，准备尝一尝这边的特色美食莲藕排骨汤。其实我觊觎这个莲藕排骨汤已经很久了，之前有一部电视剧非常火，叫《陈情令》，里面师姐给羡羡煮的就是莲藕排骨汤，看上去非常好吃。自那以后我就想着什么时候来湖北也要尝一尝，这不就来了。莲藕排骨汤顾名思义就是莲藕和排骨熬成的汤，相信大家平时在家里没少做，那为什么一定要来湖北吃一顿呢？主要是因为湖北是莲藕之乡，简单来说就是这里的藕啊长得好，长得壮，好吃。一大碗汤是38块钱，我觉得还是很实惠的。这个汤熬得很浓稠，藕很粉糯，不是很面，排骨啊也是这种连皮带筋的。这个汤喝起来比较清淡，香而不腻。这一碗呀够3个人喝了，圆梦了，我再也不羡慕阿羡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喜欢我的朋友，欢迎点赞、转发、加关注。咱们下期见。节目的最后，分享一下我对这个餐馆的评分。环境属于街边小店，6分。交通比较方便，就在马路边，7分。口味不错，8分。价格也比较合理，8分。服务一般，6分。最后它的平均分是7分。你们的评分是什么样的呢？